他登了一连串，就是所有艺人都这样。对啊，爱登照片一票啊，每一个都。我超喜欢看那种照片。好，再见。麻烦各位锁定 Selina。不是，我看到我自己或者人都觉得很好笑。是很好笑，可是我是性感的呢。所以我觉得有很多的这个，就是你都登嘛，既然你都要登的，会感觉画面比较丰富，要不然你就要，不然你就做补的嘛，比如今天登一个，然后店里登一下，就好了，对不对？大家稍微干什么？你在笑什么？我演的不对吗？一二三，啊，第二次登一个好的嘛。要不到我们到底怎么了？城市的背后是否住着伤口？我想不透我们的爱怎么了？雨下过以后是否能让什么复活？谢谢。好的。其实做不雅度，你们会不会哦？其实我们看看有一些报纸常常登出来。女孩子的照片其实真的，我觉得其实真的要请摄影大哥他们手下留情，稍微挑漂亮一点。对，对，因为说真的，有时候我们以前就是进棚拍100张好看的照片，挑一张最好看的。对，他们现在是拍100张，他要挑一张最丑的。对，所以其实有时候蛮辛苦的啦。现在的媒体中，因为我觉得这种东西哦，真的是，因为女孩子你看看，一天花这么长的时间在保养。又花这么长时间在打扮，努力的维持形象，弄了半天一出来，你给他拍一张这个，对，全毁。我觉得这是不公平，好，对，有一点不公平。对，就是尽量啊，就是偶尔弄一点不雅动作，大家笑一笑无所谓啊。但是请尽量选好笑的，不要选丑的。真的，我那天看一个什么杂志啊，某一个那个唱歌地方那个杂志，他登了一连串，就是所有艺人都这样。对啊。照片一票啊，每一个都。我超喜欢看那种照片。好，再见。麻烦各位锁定 Selina。不是，我看到我自己或者人都觉得很好笑。是很好笑，可是你想想看，那个人一定很痛苦啊。你说男生还好呢，男生 OK 的，那女孩子对弄成那么美，哇，我是性感的呢。所以我觉得有很多的这个，很好笑，有很多的读者的心态就像 Selina 一样，对，他觉得不只是艺人，他也觉得看了画面很好笑，所以这个专业人士呢，登好看的，然后也登不好看，就是你都登嘛，既然你都要登的话，会感觉画面比较丰富，要不然你就要，不然你就做补的嘛，比如今天登一个，拿店里登一下，就好了。对，大家稍微干什么？你在笑什么？我演的不对吗？一二三，啊，第二次登一个好的嘛。OK， 好像差不多，好可爱，差不多，没关系，随性杨花女。